好，现在为大家报告这周的疫情重点，那包括肠病毒七十一型还是持续活动，那在这个礼拜新增的一例肠病毒并发重症的病例。那另外在最近是全台降雨，所以不管是在积水容积或者是病媒温指数都大增，所以本土的登革热流行疫情风险增加。那最后就是新竹县确诊今年的日脑首例。那在肠病毒全国门急诊的就诊人次已经连续六周上升，那在上个礼拜较前一周上升了14.2%，那来到14825人次。那有关未来一周的预测呢，在肠病毒疫情还是处于流行期，那肠病毒七十疫情还是持续活动当中，那登革热因为全国降雨而且有本土病例，所以全国的流行风险都是上升的。那在流感的部分疫情持续，那各位还是要注意重症有症状要及早就医。那日本脑炎呢则是预期新增病例还是以南部县市会比较多。那因为暑期将至，我们这边也为大家报告国际的疫情概况。那除了大家关心的登革热，包括在东南亚地区以及马尔蒂夫，目前都是一个较往年更严重的疫情状况。那另外就是在南半球的澳洲跟纽西兰是有流感的疫情。那肠病毒则是在中国大陆、香港、韩国、日本呢，目前疫情都是上升的。那另外值得大家注意的就是在八月上旬会有回教的朝觐活动，那如果有民众或同学要到沙特阿拉伯去，那一定要注意MERS， 那要特别注意不要生饮骆驼奶跟接触骆驼。